嗨，大家好，我是躺平树，今天是2020年8月21号。这一期我们继續聊聊伊朗，聊聊中東，聊聊波斯局勢。今天是美國和以色列對伊朗進行混合糾治的第175天，也是哈梅內伊悟道成仙的第175天，同時也是穆吉塔巴音信全無、人間蒸發的第175天。就在昨天特朗普發出對伊朗進行史上最嚴厲的經濟制裁，也就是經濟上的諾曼底登陸叫地日。那麼今天我看這個美國的財政部長伊瑪丹先他接受媒體採訪，宣布要對伊朗實施這個最嚴酷的經濟孤立政策。美國財政部長貝森特放言，將對伊朗實施史上最嚴經濟孤立，敦促各方選邊站隊。綜合 CNBC、 路透社、格隆會等媒體報道美東時間8月20日，美國財政部長貝森特接受多家媒體採訪，就伊朗問題釋放一系列強硬信號，公布美方即將落地的極限施壓方案，公開敦促盟友及中國配合美方行動，揚言目標是推翻伊朗現政權，同時稱強力經濟施壓或將降低大規模軍事行動的必要性。相關制裁全部細節將於8月24號，就是下周一新聞發布會對外公布。貝森特將美國針對伊朗整套舉措定義為海上封鎖疊加全面制裁的組合拳。他在 CNBC 的採訪中直言這一記組合拳，我們有對伊朗的封鎖，我們還將實施史上最嚴厲的制裁，這在伊朗會奏效，我們將推翻這個政權。他進一步強調這將是一場全球性協同行動，這將是世界歷史上規模最大的協調經濟孤立。你要麼站在我們這邊，要麼反對我們。如果你堅持要和他們做生意、轉賬、買石油，美國財政部將傾盡全力的對付你們。貝森特向美國盟友發出明確警告，凡是繼續與伊朗開展轉賬結算、購買石油、海上船對船、轉用油氣等貿易往來的主體，美國財政部會動用全部權力實施制裁。他以委內瑞拉、古巴的制裁案例作為參考，稱封鎖在委內瑞拉奏效了，現在古巴也正在奏效，接下來會在伊朗奏效。我們將推翻這個政權。貝森特說要推翻伊朗這個政權。談及軍事衝突前景，貝森特表示最大限度的經濟施壓有望替代大規模軍事打擊。他表示如果施加最大限度經濟壓力，這就意味着美國和伊朗不太可能爆發大規模軍事衝突，但他並未承諾完全放棄軍事現象，只是認為經濟手段可以降低發動新一輪大規模軍事行動的必要性。在針對中國的表態上，貝森特公開敦促中方配合美國對伊朗的孤立計劃。他稱霍爾木茲海峽通航恢復，能源價格回落符合中方切身的利益。別忘了中國50%的能源來自海灣地區，因此如果中國能夠配合這一計劃，對他們來說將大有裨益。但記者追問，如果中國持續和伊朗開展貿易，美國是否會對華採取行動？貝森特回避直接答覆，表示許多對話最好私下進行，也就是我們在桌子底下進行面對近期國際原油價格大幅上漲的市場現狀，貝森特對油價走勢表達困惑，同時認為市場誤讀了美方極限施壓的政策邏輯。他坦言今天油價飆升，我實在不明白是怎麼回事。他對外釋放預判，美方將落地的經濟舉措將意味着油價會很快下降。按照他的安排，完整的制裁方案不會在採訪中披露，將於當地時間8月24日召開專門新聞發布會，對外詳解全部的行動準則。貝森特此番表態緊隨美國總統特朗普的立場。特朗普此前在社交媒體發文，宣布對伊朗實施前所未有的經濟
規模經濟戰和孤立措施，警告任何向伊朗提供任何形式生命線的国家都将承受嚴重的經濟後果，將本次行動稱作經濟諾曼底登陸行動。針對美國的強硬威脅，伊朗外交部予以強烈譴責，將美方制裁定性為經濟恐怖主義，稱相關措施傷害普通民眾，構成反人類罪。伊朗外長阿勒克西表示美國試圖借对外行動轉移國內經濟矛盾，在失敗政策上加碼只會招致進一步失敗，加深伊朗民眾對美國的敵意。中國駐美大使館發言人就此回應稱，制裁施壓無助於伊朗問題解決，中方呼籲各方採取負責任措施，通過政治外交途徑化解爭端。美國政府部分高層認為，持續的經濟困境或許能迫使伊朗做出讓步。美方評估海軍針對伊朗航運港口的封鎖已取得初步成效，但截至目前，全部制裁的具體清單、刺激制裁適用範圍均有待贝森特周一發布會正式对外公布。這個貝森特說的也很有意思他說這個油價為啥漲我都不知道，我也不知道。這說的倒是實在如果他還知道怎麼整一下油價就能下去，怎麼着油價就上来，那不就簡單了嗎？貝森特說，我尽力了我看這個貝森特他不是救美債嗎？也就管了24小時我記得我在有個節目說過，財政部購買40億美元的美債，而且不排除進一步會加多，就買的更多。財政部買美債實際上就是釋放流動性，把債買走，把錢拿出來。但問題是美國財政部他從哪來的錢呢？那美債不是美國政府發的嗎？他本来就沒錢，對不對？他要發債發了債好去用在這個民生，用在軍事，用在教育等等上面，是吧？他發債嘛，他沒錢了，他發債借錢來搞這事，結果他現在借錢去買自己債，是嗎？所以他這一招實際上就是向資本市場傳遞一個信息，叫債券市場就是我這個財政部我是不會坐視不管的，我也就想盡一切辦法會去干預救這個債市，他頂多是表達這麼個意思。我記得我還說過，對吧？這就相當於一個人拽着自己頭髮說要跳起來，說要對吧，把自己拎起来，這也挺難的也就做不到嘛。所以你看就一天时间，那美債又上去了。當然了，這個咱們美債不在這裡面要說的，說這個石油，這個油價好像又到90多了布倫特是87吧，油價又上來了。關鍵是伊朗人人家不管怎麼說，挨揍歸挨揍，人家這個嘴那是一如既往的硬，你別想讓伊朗服軟或者叫當眾服軟，那是不可能的。伊朗希望大國配合，那這個怎麼說呢？這得私下溝通是吧？畢竟這是三弟要對付三弟，確實這個兩難。但是伊朗人說了一名伊朗高級官員表示德黑蘭正計劃發動經濟戰，包括襲擊海灣地區的石油繞行出口設施，意在推高美國汽油價格，並在美國11月中期選舉前打擊伊朗特朗普所在政黨的支持率。該官員描述這項計劃的目標將包括航運商為避開霍爾木茲海峽而使用的2條主要替代路線：沙特阿拉伯的鹽布輸油管道以及阿聯酋富查伊石油碼頭。這2處設施合計每天處理約550萬桶石油。如果伊朗同時切斷美國支持的影子艦隊目前任經霍爾木茲海峽運輸的500萬桶石油，那麼一旦行動成功，將削弱相當一大部分替代運輸能力。而正是這些渠道在更廣泛的封鎖背景下維持了部分海灣石油出口。考慮到當前緊張局勢下，布倫特原油價格已接近每桶93美元，任何針對鹽布或富查伊拉的可信行動都可能被交易員視為規模遠大於此前供應的中斷的衝擊。什麼意思伊朗說了，你要是封鎖我準備在中期選舉之前打擊特的那個石油管道到鹽布港的石油管道，還有阿聯酋的富查伊拉港，這2個系統每天要處理550萬桶石油。
這些油啊就離開了中東。那麼在阿曼南线啊，在美軍的这個不是說保護之下嗎？每天有500萬桶。如果伊朗能把這個1050萬桶的油啊給它切斷，那麼這個油價就要飆升，會超過這個2月28號以來最高點。那特朗普能不能受得住呢？這個伊朗這麼做的目的是要在中期選舉前打擊特朗普，而且伊朗還說了他要切斷霍爾木茲海峽下面的那些電纜，那個一旦切斷，中東這個國家的這個通信網絡恐怕就炸鍋了，那個影響很大。當記者問特朗普聊到這個伊朗問題的時候，特朗普說我們別無選擇，我會再做100次，他們不能擁有核武器，他們也不會擁有核武器。伊朗的副外長加里巴巴迪表示他說美國在軍事行動未能達到目的後，正以經濟戰為名進一步向伊朗施壓，試圖掩蓋此前的失敗。加里巴巴迪當天在社交媒体平台上發文說美方一方面聲稱伊朗兵临失敗，另一方面卻不斷請求其盟友提供幫助。他說軍事戰爭沒有奏效，美國現在又把下一場失敗稱為經濟戰。再加上《金融時報》報道的說伊朗政府內部2名知情人士為消息源報道，隨着美伊戰爭陷入僵持階段，伊朗政府內部越來越多的人認為，美國恢復對伊朗大規模軍事行動打擊不是會不會發生，而是何時發生的問題。就是伊朗內部他也認為特朗普要打擊伊朗，這個不是什麼會不會，而是什麼時候的問題。我說是中期選舉之後嘛。伊朗伊斯蘭革命衛隊和軍方官員已警告稱，如果美伊之間爆發新一輪全面衝突，伊朗將擴大戰場，從先前只打擊美國在中東的軍事設施、海灣國家能源設施和其他基礎設施，到瞄準更遠的目標。這個更遠的目標就是歐洲嘴炮歸嘴炮我們看8月24號就下周一美國到底出台什麼政策，看看能把伊朗怎麼樣。我們再看看伊朗到時候会怎麼反擊，對吧？伊朗它不能束手待斃坐以待斃。我們再看看伊朗國內這伊朗國內現在隨着特朗普他沒有再軍事打擊伊朗，伊朗並沒有感到輕鬆反而國內壓力是越來越大。一個國家最嚇人的不是領袖沒有了，而是國家最高權限的賬號還在發消息，但沒有人知道後台是誰在登錄。更離譜的是9000萬人還得對着這個賬號宣誓效忠。8月18號，塔斯尼姆先放消息，最高領袖穆吉塔巴要親自主持哈梅內伊下葬40天紀念儀式，結果議長來了，霍梅尼的孫子來了，哈梅內伊其他的子女也來了。鏡頭從開場等到散場，領袖也沒有出現。官方給的理由還是那4個字：安全考慮。可這句話本身就很尷尬，看起來更像是一個補丁，真怕被暗殺，不會提前告訴全世界他什麼時候出現在哪裡。所以這不是臨時缺席，這是一次預告式缺席。預告的是給伊朗國內看的，領袖還在，缺席是給以色列看的，你找不到他。一場儀式2個觀眾是魔幻的，是兩邊還都把自己假裝自己看懂了。穆吉塔巴從今年3月8號繼位，已經5個多月了。這5個月他最大的特點不是強硬，而是掉線，也就是不在線。7月他老爹下葬，據說他想去念悼詞，安全官員否認了。8月初總統還說跟他聯絡非常困難，但是5天以後佩澤西奇揚改口說跟伊朗領袖談了7個小時，領袖健康得很，中間還放出一張圖片，裡面只是2個非常模糊的輪廓，根本看不清臉。一個不出鏡不發聲，只發布文字的最高領袖，你說他不在吧，命令還在發；你說他在吧，人就永遠看不見。這不是一個人，而是一個賬號。你懷疑號被盜了，但客服告訴你賬號狀態正常，請放心使用。而真正的問題從來不是他會不會露面，而是他不露面的日子，誰在用他的名字改造國家機器。關鍵就看接下來的這幾天先由雷扎伊進入最高國家安全委員會權力核心，一個前革命衛队司令继承了領袖在委員會裡面的代表，又被推到秘書位置上。
緊接着軍事系統開始大換血，總參謀長換人，多個軍事指揮崗位調整，作戰中心被重新併入總參謀部。然後革命衛隊顧問納戈迪上電視，被問到伊朗國防時說是不是要從防禦轉向進攻？他的回答很短，是的，這個決定已經做出了。問題來了，伊朗這套體制裡，最高領袖才是最終拍板的人，可現在領袖不露面，命令照樣發，領袖不發聲，戰略照樣轉向，領袖不接受驗證，軍船照樣重組。所以這5個月真正被保護的不只是穆吉塔巴的藏身地，而是那支筆。煙霧彈掩護的是位置，权力黑箱掩護的是簽字權。如果簽字的手真的是他的，那他為什麼不能出來證明？如果簽字的手不是他的，那軍權收歸領袖的麾下，和軍權歸革命衛隊，聽起來就是同一句話。也就是說穆吉塔巴現在已經被高度懷疑成了一個傀儡。所有的簽字到底是不是他的意思？這個很難說。下一次伊朗再預告穆吉塔巴公開露面，大概率他還是不會出現，因為穆吉塔巴一旦真的站到鏡頭前，5個月裡所有以他名義簽發的命令都要接受一次檢驗。那些到底是不是他的意思，對握着那支筆的人來說他最好永遠停在即将现身的這一格，定格在這兒，活着但不出現，這是對所有人最省事的答案。一個國家最怕的不是領袖，因為殉教有葬禮，有繼承，有一個新的名字。最怕的是領袖既沒死也不出現，9000萬人對着一個名字宣誓效忠，這個名字下面卻不知道到底是誰。也就是現在快6個月了，穆吉塔巴還沒有現身。現在所有關於他的資料，他的影像，那都是非常模糊，也不知道什麼時候的。在伊朗這個體制裡面，這種玩法實際上是非常危險。而伊朗中央銀行行長納塞爾·赫马迪他說目前伊朗的石油出口已經停止，我們不再出口任何石油，這是我們承認的一個現實。另一方面，我們也無法動用我們的金融資源，就是这個伊朗央行行長說的，一出口出不了，那就沒有外匯。第二個呢，他在國外的錢就是金融資源呢，沒法凍結，沒法動用，那也就是說被美國和西方凍結了，到現在並沒有解凍。美國對伊朗與阿曼關於霍爾木茲海峽談判的進展表示擔憂。伊朗華語台消息說，《華爾街日報》援引美國官員的話稱，華盛頓擔心伊朗與阿曼之間的協議將使德黑蘭對霍爾木茲海峽控制得以鞏固。該報道稱美國總統特朗普更傾向於伊朗與阿曼之間達成完全重新開放霍爾木茲海峽的協議，而非讓德黑蘭保留更多商業通行控制權的協議。也就是你阿曼跟伊朗談的結果，你就不能讓伊朗控制霍爾木茲海峽。實際上有媒體報道阿曼和美國他們是雙簧聯手設下陷阱，把伊朗給算計了。德黑蘭損失極其慘重。根據阿克西奧斯新聞網報道，美軍在霍爾木茲海峽悄悄建立了一條波斯灣向外鏈接的航運通道，每天都能運出來數百萬桶石油。2名美國官員說華盛頓已經花了數周時間來進行這項秘密工作，每天都有20艘左右的油輪從阿曼一側水道悄悄進出波斯灣。同時美軍會提供保障並搜尋擊落革命衛隊巡航導彈和無人機。如果報道中的說法屬實，再結合阿曼近來一系列左右搖擺的舉動，可以合理的推測，華盛頓與馬斯喀特算是給伊朗演了一出雙簧。而德黑蘭手中最大的戰略武器即封鎖海峽，恐怕要因此兵臨失效，效果大打折扣，損失不可謂不慘重。阿克西奧斯的報道中詳細的描述了五角大樓組織的行動經過。該任務由美國陸軍第82空降師司令部指揮，將晚間劃分為多個時間段，其中一些時間段用來組織空載的油輪駛入霍爾木茲海峽排成一個大型的隊列，過程在統一指揮下嚴格按照計劃好的順序執行。五角大樓還在海峽部署一些戰鬥機，用來干擾驅逐伊朗的偵察勢力。全球著名數據機構開普勒
也證實這些秘密行動的存在。該機構航運流量調查信息中表示在這一個月通過霍爾木茲海峽的船只數量大幅增加，其中80%都是走阿曼一側的水道。這種情況和上個月形成了鮮明的對比。之前該機構沒有監測到南側有船只通行的數據。射擊行動的油輪多為科威特、沙特和阿聯酋所包租的大型原油運輸船。他們把石油運出危險地區後就會轉移到其他油輪上，這是船對船的轉移就是沙特、科威特、巴林他們承租的這種大型的油輪，只負責把油從那個波斯灣裡面給它運出來，運到印度洋或者阿曼灣，然後再進行船對船的交接，運到別的船上，別人船拉走。最危險的這一段，对吧？也跟美軍一起每天晚上往出運。全球能源貿易系統中，從時間上看，開普勒的信息也和阿克西奥斯的報道對得上。該機構的原油分析主管法拉克沙西認為，這印證了伊朗對霍爾木茲海峽的控制已經喪失了一部分。美國能源部長賴特日前表示，現在從波斯灣運出石油，再加上繞過水道通過陸地轉出來的部分，每天合計在1500萬桶左右。戰爭開始之前，該地區日均為2000萬桶。如果賴特的說法為真，那麼距離恢復到衝突前的水平也就所剩不遠。一切動向都表明，美國正在利用阿曼這條新打通的航線，逐步瓦解革命衛隊的戰略武器。現在伊朗還能有資本和華盛頓抗衡，牽制特朗普政府決策和考量，主要就是利用封鎖霍爾木茲海峽來推動全球能源價格高漲，進而将這種經濟危機傳導至白宮，形成戰略壓力。根据這個阿克西奥斯的報道，美國和阿曼聯手廢了，也就是突破了伊朗對霍爾木茲海峽的封锁，反而是竹篮打水一场空，自己被封鎖的死死的。但是海灣國家的油還是能運出去，這導致什麼呢？導致這個事情越拖對伊朗越不好，所以伊朗有點急伊朗德黑蘭局勢背後的通脹危機與民生困境。德黑蘭的傳統市集表面看似如常，實則是一場物價飛漲與家庭預算縮水的拉鋸戰。伊朗的經濟正遭受高通脹、本幣貶值和貿易中斷的3重打擊，民眾的日常生活成本持續攀升。首先通脹與物價暴漲的核心數据，第一個，整體通脹率，伊朗的点对点通脹率已超過87%。意味着1年前價值100里納爾的商品，現在需要付187里納爾才能購買。食品、燃料、飲料價格漲幅130%，其中固體植物油年漲幅達到399%，進口大米上漲211%，洗滌劑價格在過去3-4個月至少漲了60%到70%。當前困境與未來的不確定性，這個伊朗正面臨着兩難境地。一方面可能迎來又一輪對抗，另一方面對恢復外交、最終實現持久和平的希望又時起時落。這種情況下，民眾的錢包承受着沉重的壓力，生活的不確定性籠罩一切。伊朗的原油產量已降至僅略高於其國內煉油消費水平，哈爾克島已經不再專運原油，就他現在減產因為你生產太多裝不下又運不出去。卡塔爾的外長說霍爾木茲海峽不容勒索，埃及力挺海灣安全。卡塔爾首相兼外交大臣穆罕默德在埃及阿拉曼與埃方會談後表示，雙方就投資、能源與航運安全達成多項共識。埃及外長明確譴責伊朗對卡塔爾及海灣國家的侵略，強調海灣安全是埃及國家安全的一部分，並呼籲確保霍爾木茲海峡等關鍵航道自由通行。這個卡塔爾為什麼突然硬氣起來了呢？似乎要跟伊朗叫板。美國國務院批准一項價值45億美元的潛在交易，內容是向卡塔爾出售最多4架 KC-46A 空中加油機以及相關設備。美國國務院表示這項交易將加強卡塔爾在地區安全中的作用，並且不會改變中東地區軍事基本力量平衡。自從阿聯酋切斷了與伊朗的經濟往來之後卡塔爾這是又一個對伊朗下手的，所以伊朗地區環境已經急劇惡化。
這個霍爾木茲海峽啊，表面上看现在歸於平靜，但是暗流湧動。美國揚言要對伊朗進行史上最嚴厲的經濟制裁、經濟孤立，並且還要拉上中國。而伊朗呢，則威脅要炸霍爾木茲海峽海底電纜關了，還要炸這個沙特的鹽布港、阿聯酋的這個石油輸出終端。雙方對吧，各不相讓，我們密切關注。好，這期節目咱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點讚、評論，謝謝大家。